上期视频有个小伙伴说想看你挑战一天只吃硬的食物，如果可以，他敢叫他校长来给你点小心心。那我必须可以。看看早饭给小胖来几根嘎嘎硬的无彩小冰棍。我的妈！透心凉，心飞扬啊！这真是嘎嘣硬啊！午饭给小胖来一盘嘎嘣脆的鸡脆骨，再来一杯百香果。晚饭咱们给小胖来一盘贼拉硬的鱼皮豆。好。吃的牙疼，不想吃了，你知道吗？你来呀，你吃我们。嗨，爽啊！